你看这玩意儿都能洗半天，这吃饭的点都过了，我这暴脾气，你给我下！哎，干嘛呀？哎，我跟你说过干嘛？怎么不认识我？你去这周围打听打听，有谁不认识上一边去？小东西，踹死你我！你滚远点啊！呀，说谁呢？你再敢说一遍，小样，你还想跑啊你？再给你来个无敌奶羊头！那个大公鸡啊，问你个事儿。你说是鸡肉香还是鸡蛋香呢？嗨，那当然是。哎，你啥意思啊？让你乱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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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二苗子，哥拜托你个事儿啊，隔着屁股这两条老是刺挠，你帮我看看怎么回事来。看清楚没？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了，这么快吗？来，你跟哥说说到底咋回事？还咋回事？缺德事干多了，烂定了。敢跟我叫，宰了你！你过来，打死你！哎，行了行了，晚上咱们炖狗肉。我这小暴脾气，我一棍子我啊！那行，我要吃狗腿啊！三胖子，我能采访你一下吗？说吧，你说猪的这一生最害怕的是什么？切，过年。你走吧，就当我没有看见你。不是，你知不知道你这句话伤害性不大，但侮辱性极强。我偏不走，你能咋的？我不但不走，我还上你尾巴上，咋的吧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还有点不情愿，赶紧把血打扫干净啊！不是你磨叽个啥？快点干活，听到没有？大哥，这新来的让我训的咋样？放心吧啊！不是，你咋那么慢？我来，快点走，马上。老二，你跟我学哈。我不要你玩具，我不看行了吗？呀呀呀！你个狗东西，又吃我猫粮是不是？吃没吃？没有啊，吃就没有。你还有脸哭？滚一边哭去！哎，喂，你等一会儿，问你个事儿。我听说你又打我家闺女了是吧？因为啥呀？好啊，你竟敢把老太婆搬来是吧？不是，你他妈叫谁老太婆？翠花，在家没有？哎，今天咋没动静呢？翠花呀，是我，说句话呀，催我催你大爷！哎呦我的妈！那个新来了，谁让你睡我的床了？咋了？哑巴了？说话干啥去？那个没事，我就是问你还用没有再加一床被子。你不是说死也不去隔壁小花吗？今天我把他给带来了，就在。哎，你干啥去？哎呀，啥脾气啊这是？你个老小子是不是又想出去打麻将去？没有媳妇儿，你看我这不正练拉伸的吗？练拉伸是吧？行，我看着你，给我拉一万个。切，老不正经。哎，你说谁呢？说你咋的？熊样的，你不正经。小样，有本事别跑啊！你全家都不正经。你上医院看过没呀？你指定是有点毛病。你不用救我，让我死了算了。我算是看透了，我这一生除了吃就是等死，我不如现在死了算了。动作要连贯哈，你试一下。嘿，嘿，哎呀，跟我来一遍 ，Let's go， 一、二、三 ，Come on， 五、六，没吃饭你？想打架是吧？行，来呀。小样的，我一个勾拳，服不服？不服，我再伺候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我这个手麻了，换个手。好了，来呀！老黄也不就算了，他说不是咱干的活。没事，他敢骂我，我今天就让他知道知道我的厉害。小样，你再跑，破！看看看，没见过。哎，我让你看，兔崽子算你跑得快，以后我又是这儿的老大，还有谁不服的？我不服，你能把我咋地吧？你，哎呀，你算个嘚啊你！怎么着？看着我害怕了？吓哭了？切，你个赖皮狗，怕你个毛啊！我是让你那臭嘴给熏的。不是，你这说话你，哎呀，拉倒吧！这回被你媳妇赶出来好了吧？连饭也不给你吃。你说你天天跟别的母狮子瞎混有啥用？嗯，那个，嘿嘿嘿嘿嘿嘿嘿，得劲儿。哎呦我的妈！